女星虞书欣最近被爆料正和男星吴建豪交往，引发网络热议。对此，虞书欣工作室近日在微博发文否认这项传闻。虞书欣工作室发文写道：“虞书欣和传闻中的绯闻对象吴先生不认识且无任何联系。”工作室后来与吴先生团队取得联系，吴先生方表示：“因为这个传闻太过离谱，不愿理会。我方尊重对方艺人及团队的选择。”工作室同时在声明中表示：“我们深知日后还可能有更多类似的传闻和猜测，无法每次都一一回应说明。在商量之后，我们想用这条微博向一直支持虞书欣的朋友们表达一下感谢，也希望未来有一天每个人都不用再陷入自证危机，也不用面对越离谱越真的荒谬理论。”